世界巡回演唱会香港站，20000名歌迷挤爆中环海滨，点歌环节又有铁粉激动地在台下大声告白。想要点什么歌？啊，杰伦，我爱你！我等这一刻等了10年。杰伦，我想说，你是最屌的，永远的第一名。谢谢，其实昨天那个来探班的才是第一名。我们会永远支持你。谢谢支持我的各位朋友。想要点什么歌曲呢？我本来想点《红魔宝》，因为里面有一句是，你是音乐上的皇帝。我要做音乐上的皇帝。我想一想，我的歌词有没有谦虚一点的歌词？超人不会飞，他超人说超人不会飞，要不要？要！哇，好久没唱这首歌了，你们是不是好久没有听这首歌？对。跟大家说，每一首歌都有每一个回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的歌呢，我希望可以延续世世代代，然后呢，带给你们正能量。如果小人会求必应，周杰伦就是成本无极限而来到香港，他也特别选唱当初写给陈小春的粤语歌曲。周杰伦香港开唱，除了歌神张学友特地现身探班，包括成龙、郭富城、谢霆锋等人都送花篮祝贺，可见天王的好人缘。王全乐，今晚无报道。